好，来继续来看这届台南立委的补选，民进党真苦战，赖清德化身做最佳的助选员，连续三天带着民进党的郭国文，招聘各大庙师甲菜市啊，强力来互选。啊，国民党嘅社两届昨日抽考啊了后，连续两天拢无公开嘅行程，原来是到电视台去录影。前行政长赖清德到台南新化区一出现，支持民众欢喜甲跳起来。大家拢爱手，嘛希望大家支持台南第二选区的立委补选，民进党的候选人郭国文。也卖跟你讲话，赖清德连续几日讲，透早就陪郭国文去扫街、到菜市啊、去街路，当然一定要到当地信用中心。民进党自然而然遭遇到空前的压力了，即便在台南也没有例外。扫街拜票，赖清德嘛做上届严格教练，爱郭国文眼观六路，耳听八方，每一双手拢爱好好啊抓住每一张可能的选票。啊，若对手国民党候选人谢龙介为入口了后，连续两天都无公开行程，选择到电视台录影。民进党是趁这个机会，出来这几天拢要透早就起床，以上届接地气方式走基层。